遥遥桃花凉，前世你怎舍下，这一海情茫茫，爱故作不痛不痒不坚强。又是家乡，两两天色为你思念成河。我在前那个在考试时候没有事儿做，其实就站在手机在那里放歌，放，他说哎，我们来一起唱凉凉吧，然后就唱了之后，然后我们两个就在那里蹦来蹦去的。我的那个室友他看着比较有意思，然后我还帮你们拍，就是我们两个自己在玩，也没有管什么角色扮演，因为我和他关系比较好，所以说该怎么恶心对方就怎么恶心对方的那种。我学人力资源，他学物流管理的，没有去参加过什么之类的学习，就搞笑之类的，并没有觉得会怎么样怎么样，大家开心就好呗。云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。